我们在调教一个模板，有时候当局者迷嘛，我也不知道我要调些什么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在这个训练以这个标的为例，我们来指定你要能够会调整。例如什么呢？第一个我想要调整 box shadow 就是阴影。好，我们就记一下我们要你调阴影。再来，我想要那个弧角，这个边没有那么弧角，我要调弧角一点。好，我们要调弧角。因为我发觉这个之前练的时候练过嘛，所以现在就把它用上在这边。好，再来，我要把这个字干嘛？底线拿掉。好，所以文字的连结底线拿掉。这个我要选那个指定再来，我现在点下去会连接到大图。大图的这个色彩找出来把它拿掉或者是换成别的颜色。因为这里它已经放大了嘛。再来，我们要把左右箭头这个图案换掉。这样子我们要把对方的模板转换成我们的，就可以彻底的改变好，那我们现在让你先想怎么样去调整调说怎么样去改它好，所以我们先从它有那个整个那个边框所以我们先从那个样式表。好，那刚刚那个大图的就在于 Big Image 的 CSS 样式表内。那我们现在是瀑布的这个样式表然后从上面开始来观看好，那你就一边做一边说了我在 Wrapper 里面我设的是宽度96嘛本来是100，我把它调成96。好，那我想要把它再调回来，我调成100。我们的设计区里面其实可以看到它的变化了好，你点2下它会符合那个宽度。你也可以把它切回垂直分割。现在我们是做细部的那种调整了好，然后在它的 container 的地方也是100。那我呢，在 WRAPP 就是那个包装器那个地方，我想要让它置中因为我看它的 margin 只有底部的20 pixel， 所以要置中的话，我选的就是 margin 的左右各为 auto， 这样它就有一个置中的功能记得有时候一些调教还是要配合浏览器。配合浏览器来作业才比较准确不然只看那个不准好，那我调整它为 margin 左右各 auto， 我们希望它是置中的。那上面呢，我想要它离一点 pixel 数，例如10 pixel好，那再往下调看那个 container 的部分，就是调整margin auto OK。
在 container 里面，我们大概可以看出它做了一个 position 是一个相对位置就是 position 的位置，它是一个相对位置，它会移动所以你要让它能够 R 得 D， 所以就一定是一个相对位置。好，再来我们要看那个它的 grid 单一小格，我们发现它的宽是188 pixel， 它有一个 min 最小的高度是100 pixel， 也就是说你怎么说最小的高度是180，那宽度是188 pixel。我先把188写起来，我来调整它为 100%， 不知道会怎么样我再讲一次那个模板不见得就是那么完美。我们找到了一个，那我们之后就是要来调整，想学嘛，来调整它，用什么方式可以让它符合为我所要。好，我的测起来的时候，右边就那个边框右边会变得很大，上跟左刚好。那如果我可以让图片也跟着，所以我就要去查，往下的查找就对了好，那么查找的过程当中，其实你就是可以试着把它原始值记录起来，然后再调动这样子逐一的查看每一个的效果比如说我对于图的部分 image 图的部分就是 image 里面它有一个最大的宽是用100% 的所以已经是有随着图会变动了那么 grid 的部分我们把它调成 100%。好，内边距的部分就是 grid 的内边距你也可以再调整。例如我想要把它变成 20% 20 pixel 所以它边框就会变大了。好，有时候我们在调整的就是这样把数字用倍数加大变成10，我变20，然后看好之后我们再调回来。好，那 margin 的部分你也可以把它变更，例如我全部都是，它本来是上右下，左边是0，那我就可以把它重新调。然后我们在前台测试，然后再继续调整都是这样子一个一个测试，一个一个调整的